朋友们，大家好。有些人就不配出来旅行，不配出来玩儿。现在是国庆期间，我现在在的一个场地是咱们成都附近一个观看飞机起飞和降落的非常舒服的地方。我们看一下周围，这是我的车在这里露营。昨天晚上回来的很晚了，没有注意。咱们看我的这个地上啊，全是这些吃的什么，这个是什么的壳啊？这个是这些吃的东西。然后旁边这个红泥的棍儿，还有这些纸啊，然后路上的纸巾啊，旁边就是一个垃圾箱。然后你看这儿也有这个红泥的棍儿。这些人真的是不配出来旅行。这么近的地方，你就不能往垃圾箱里边扔吗？还好不是很多，我们现在把它给捡了，直接扔到垃圾箱里边去。这个就不怎么好弄了，得一点一点的捡。人家主办方给我们提供这么好一个场地，让我们这么近就可以看到飞机，所以我提倡大家来到这里的话，一定得爱护这里的卫生。虽然说有专门的保洁员，但是我们也要做好自己，不能养成乱扔垃圾的习惯。希望以后来到这里的朋友，我们都保持好这里的环境。这里是成都梦幻植物迷宫看飞机的很好的地方。谢谢大家。